欢迎大家回到九八新闻台财经起床号节目现场，我是陈凤馨。台北股市昨天上涨97.82点，收盘指数是9806.04点，涨幅1.01%，成交金额978亿元。而 OTC 市场也上涨了1.32点，涨幅1.06%，成交金额是300亿元。我们今天连线的是证券分析师翁伟杰。伟杰，台北股市昨天呢开平走高，看起来气势如虹，而且外资呢也确实昨天都站在买方，所以确实红包行情有机会了吗？您怎么看待？啊，方早，大家早。我想，其实，在台北股市昨天的上涨过程当中，大家应该都会觉得，哎，真的哈，农历年封关之前，好像可以帮自己赚一个红包。不过，我们在这边看法有点不太一样。那我想，其实对，我想其实你还浇冷水的，没有，我是提醒大家要保持理性的哈。啊，这个。外资基本上在这一波的台北股市跌升反弹的行情当中，它是为了台指期的结算而来。因为其实从上个月份的台指期转仓过来到一月份之后，我们可以明显的发现到外资在台指期的净多单部位大概都是维持在40,000口以上。那这样子的一个净多单的水位，那我们就会比较解读成说，因为台北股市跌到相对的低点，那他们会想要去做一个短线的价差的操作，所以在相对低点的时候，它的净多单部位比较大。那先布好期货的多单之后呢，我就在过去的几个交易日快要结算之前的一两个礼拜，我就开始买现货，然后把指数往上带。好，那很明显从外资过去的买超的状况，你就可以知道说，基本上它就是为了这个目的而来。所以其实，这个外资并不是真的看多台北股市而进场买超，而是为了它的期货的结算转仓，然后要去赚取这个价差，所以才去买现货。那他现在买了这个现货之后呢，哇，那下个月份大家就知道它的方向应该会是反方向操作嘛。因为我要把手上的现货去做调节的话，那我在今天转仓到下个月之后，我可能在反弹到相对高点的时候，我就顺手做个比较少部位的净多单。所以今天结算完了之后，那么看外资的流仓的状况，其实就可以知道了。就今天外资在盘后的它的这个结仓之后，转仓到下个月的这个流仓的状况，大家就可以知道说，哎，其实下个月外资对于台北股市的态度是怎么样？因为昨天外资的净多单还有52,900多口，没错没错，哦，就是一定要把这个指数往上拱。那基本上在50,000多口的水位，那个外资应该都还算是获利，通常都会拉高结算。对对对，好，那为什么会这样说？其实有两个观察重点，第一个是在成交量，越到长假之前成交量会越来越小，这个还蛮正常，因为每年都是这样。那尤其是今年台北股市的农历年，它大概这个休假时间比较长，所以外资不见得会在这边冒险在长假前去进场台北股市做大幅度的布局，这个是大家提醒大家注意的地方。所以其实包括我们在现阶段的操作，都会建议大家越接近农历年前，如果你手中还有持股的话，会建议大家寻求获利的卖点，或者是说如果要解套的话，可能在最近的解套的卖点会相对比较好一点点，那么降低持股水位，不建议大家抱股过年，因为时间太长，对国际性上面的一个变数来说，我们没有办法掌控，所以宁可先不抱股过年，然后呢等到农历年回来之后，真的有机会我们再进场去做短线的这个操作，或者是长线的布局都可以。另外还有一个是在结构的部分，这一波为什么会说它只是为了台指期的结算而来，其实关键的重点就在于电子金融跟传产的结构当中出现了不太对劲的一个变化。在过去这一个礼拜的上涨过程当中，只有传产类股的指数是相对比较强，它已经回到相对12月3号，去年12月3号的这个高档压力区。但是呢，电子跟金融呢，它却没有跟上涨势，它只是稍微跌升反弹，跌升反弹一下，可是它并没有回到相对12月3号这个压力区，所以其实主轴反而没有上来。对，所以结构它是不太对，所以它是为了指数而来的这个现象就是越来越明显。那另外呢，还有一个重点在新台币的汇率，它有一点点异常。我们之所以会说异常，是因为新台币的汇率变化会造成台北股市在过去上涨的这个幅度会落后国际股市，因为美股就目前看起来它已经从低点到高点超过10个百分点的反弹，可是台北股市都没有跟上嘛，
哦，那抗涨是有原因，为什么？因为外资的热钱没有汇进台湾。我们从最近新台币的汇率大概都是维持在 30.7 30.8 的附近，没有出现明显的升值走势。那什么叫明显呢？我们去看一下相对于欧元啦、英镑、日元跟人民币的升值的走势来说，其实新台币的汇率基本上它是横盘。那汇率没有出现明显的升值变化，代表热钱没流入。那热钱没流入，所以在农历年之前不容易会有资金行情。所以外资真的看好台北股市吗？这个地方大家就要先打个问号。所以在整个台北股市的走势上面哦，涨势比较偏落后，尤其是我认为可能在关键的转折会是在明天哦，台积电法说会的内容就会攸关到全球科技类股的今年有没有行情哦。它不是影响台湾，它是影响全球的电子业。对对对，我想还是要提醒大家哈，从去年台积电的第一季法说会开始，它就不断的在对于去年的全年度的营收展望是偏保守，所以当时我们下了一个预判是说，去年的科技类股很有可能会忘记不忘哦。那事实也发生，所以为什么台积电的法说会内容很重要？因为在法说会之前，不管是在大摩还是汇丰，基本上都已经先调降了台积电今年的营收表现。那大摩有三个情景，那汇丰的状况是他认为台积电今年的营收只会小幅度成长2%，那几乎就是以去年的营收当成是检验法说会成绩的这个看法的一个水准就可以。如果说法说会公布出来他调降的这个幅度是比去年的这个营收水准还来得更低一点，或者是比汇丰预期来的差，那可能今年的科技类股又没有行情了。那如果说超乎市场上预期来的好，那当然台积电的股价有表现之外，在今年的科技类股也会有一些表现。那标准就在说今年台积电它的资本支出的数字会不会超过100亿美金。如果它超过100亿美金，它其实会有可能会优于市场预期。如果没有超过100亿美金，大家都要相对保守看待台积电，甚至是在今年全球的科技业都要相对比较保守。所以你观察的重点还不纯粹是在营收的预估、获利的预估，然后未来前景的预估，而是看它实实在在、扎扎实实资本支出要砸多少钱。对啊，因为资本支出代表一个公司有没有看好未来嘛。如果他看好未来，资本支出他要维持，因为要100亿美元起跳。对，因为过去台积电它的资本支出都是100亿美元以上。对，110、120这样，或者是有可能在增加。可是，在从去年开始，它的这个资本支出的金额是每一个季度都在往下修正，那就变成说100亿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门槛。那昨天下午，其实市场上也公布了一个消息，是南亚科下修今年的资本支出50%，整个砍一半。没错，那就代表说它不看好今年的记忆体族群。那记忆体族群的部分，它也属于半导体产业的一环。那尤其是记忆体这个区块，代表的是下游这个科技业务下游这个手机终端的这个需求的这个领先指标。那如果说我现在下修资本支出50%，代表今年的需求跟我接到订单会相对比较少，所以我不需要做这么多资本支出，那就代表今年的不管是在手机或者是其他的消费性电子产品的市况都不会太好。那当然我们就要回过头来再检视一下明天台积电它怎么去说它的法说会。那当然大摩在最近针对半导体产业也提出很多的警告，包括他也提到今年的记忆体不会好，所以其实半导体的产业是科技类股的上游。所以即便看到昨天的美国股市它在 Nasdaq 指数上面是冲破了7000点，我们都不认为这个是一个长期的现象，它很有可能只是因为短线往上涨带动的一个效果。甚至在昨天的费城半导体指数也没有跟上美国股市的涨势。对，那它当然有几个条件是说它反弹已经来到了相对的压力区，那12月3号同样跟我们是一样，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压力。那它领先美国股市压回，是不是在预告着说其实半导体未来的展望还是有疑虑？那所以我还是提醒大家，在礼拜四的台积电法说会的内容上面还是要多加注意，因为它会关系到台北股市今年有没有出现大幅度反弹的机会。不过伟杰有最近我们不管大力光的法说会，或者是我们看到美国的财报，对，其实它都有一个效应，就是或许数字不好，但是利空出尽。那
台积电它当然出来的法说会分成两大部分，一部分是它的实质上面的数据如何，对，另外一个部分是市场对这些数据的反应又是如何。对，如果数据不好，但是市场的反应反而是利空出尽的话，你会怎么看待呢？其实利空出尽只是一个短线市场上的解读是如此，然后因为基本上即便金融业它在这个礼拜当中是领先美国股市公布财报的，可是它在反弹的过程当中好像一天都涨势非常的强劲，看起来有一点点利空出尽的一个效果，可是就长线的一个架构来说，金融股美国的金融类股它的反弹幅度竟然是完完全全都跟不上所谓的指数的涨幅，因为就目前看起来所有的指数它的反弹都已经来到了过去的大颈线，就十二月份的跌下来的幅度全部被收复，可是金融业都还没有，甚至有的只涨到一半还不到的幅度，所以其实金融业在这样的市况当中，它其实还是告诉我们金融股或者是金融体系它在未来还是有一些未爆弹的疑虑，甚至会引发一些系统性的风险。所以就算短线的这个利空出尽的反弹走势也不要太乐观，对不 对？因为究竟有没有利空出尽都不确定。对，因为我们很害怕最近那个 PG&E 在宣布要破产，哦，那它会不会造成一些美国企业的连锁反应。那债券天王刚拉克也提到说，今年有 45% 的美国企业它的债券等级会从投资等级掉到垃圾债等级，这个是很恐怖的一件事情，表示今年美国企业有将近一半都会出现大幅度的违约潮，那这违约潮代表是背后是财务危机，甚至在金融体系的一些危险。嗯，好的，这些都提醒大家，对不对？对，没错，就是不可以在市场很好的时候呢，就突然之间变成了乐观，其实这是有危机在的。对，没有错。非常谢谢证券分析师翁伟杰提供台北股市讯息供大家做参考。